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雨又刚停，这几天每天都在下雨，一下雨呢就把咱们大门口这个路全部都刮成稀碎了。就是安慰下面的狗狗的时候，咱们需要小推车，但是呢，现在这个小推车呢就是路太烂，动不动就把那个饭跌的全部洒掉了。所以这几天呢一直在修大门口的路。当时本来规划的想打一条水泥路，但是小水泥路的费用算下来实在是太贵了，然后咱们也没能力打，所以呢现在就是每天缝缝补补的把大门口的路搞一下，不然拉饭的时候全部倒一路，然后每次下去的时候它左右一跌一死，全部都倒到马路上了。我给大家看看新修的路，咱们看看每次一下雨咱们这路全部都被刮坏了，每次这路全部都刮个稀碎，然后就从这边把水全部都引到了这边，从这边流到水渠里。那边有特别大一个水渠，你看这路全部刮完了，然后叔叔跌的，拉着土又跌的，全部都刮成了像这个样子。你看多深的一道渠，然后一推那个饭的时候一跌一跌，就容易就是全部洒了，把咱们那个饭一洒一路，所以呢垫平一点就好了。这个下水道呢已经完全修好了，下来的雨水就全部从这边归到那个水渠里了。水渠那边就是有一个往出归流水的地方，像这边的路全部都是跌的，不跌的话根本就是没法上来了，整条路全部都被雨水刮坏了。下面的路更别说了，更烂的厉害，全部都成烂路了。反正把这路该维修的全部都维修一下，咱们也没有钩机，钩机呢也请不起，请一次钩机点一天得1000多块钱，所以请完之后下大雨又刮坏了，也懒得请，全部都自己维修了。这就是今天一天所做的一些事情，买鸡胸肉、修水渠、给狗做饭，其实也是忙忙碌碌的一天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记录一下咱们每天需要做些什么事情。你看这从大门口流出来的水渠全部刮坏了。